法国积极带头制裁美元，欧盟发起新一轮反击，这次终于轮到美国吃苦了，长臂管辖注定是失败的。敬请关注本期节目，了解详情。法式变脸这个现象在法国的身上演绎得很好，完美的前后衔接，让人不得不说一句佩服。最开始，法国对美国宣布不满，并开始疯狂输出，多次对美国暗地里使小绊子。在拜登为这件事情进行道歉以后，马克龙瞬间又好了伤疤忘了痛，轻易就原谅了美国。本以为两国的友谊长存，法国又来作妖了，将这一关系再次变得诡异起来。据悉，法国积极带头，在欧盟峰会结束以后，声称要将欧元国际化地位提高，从而避免美国的后续制裁。相关人士分析，这是法国对美国进行的报复。两国因为核潜艇一事，表面上看是一笑泯恩仇，实际上还存在明显的隔阂。从这件事上看，就是法国开始强硬，拉上欧盟，一起对美国进行打压。核潜艇一事，只要站在美国的立场上思考，就能知道这是美国故意摆的一道。而法国心里也很清楚，在欧盟变得自立以前，美国是一定会对其进行打压的。更不用说，在欧盟军事力量中，能拿得出手的法国，自然而然就沦为了美国针对的头等对象。只要欧盟想要在美国的眼皮子底下进行扩军，就必然会引起后者的不满。说句不好听的，只要法国能在欧盟与俄罗斯的关系上找到一个平衡点，其实现战略自主的概率就能大大提升。美国想要废掉欧盟的主心骨，让后者彻底沦为其手中的一颗棋子，但法国明显是不干的。这次拉上欧盟和美国硬碰硬，发起新一轮攻击，这对大家来说或许是件好事。要知道，美元霸权向来是和美国的军事霸权相关联，美国通过操控美元间接来搞事，已经对世界造成了一定的波动，这是一件让人很头痛的事情。现如今，法国带头制裁美元，终于轮到美国吃苦了。欧盟挥舞制裁大棒，对美国来说就是强硬的表现。在一定程度上，这能起到很好的警示作用。美国滥用美元霸权已经造成了严重影响，如果欧元国际化进程推动成功，一定程度上无疑是对美元强势的打击。去美元化是大多数人的心声，而拒绝美国长臂管辖也是大多数人要做的事。所谓合作欢迎，对抗奉陪，以诚相待这句话总是没有错的，而美国狂妄的态度注定是其一大败笔。在同一发展平台下，美国必须按照规矩办事，如果其还是秉承这种态度，妄图通过美元实现霸权，必定是要受到大家的讨伐的。随着乌克兰局势持续紧张，以美国为首的北约和俄罗斯在黑海角力还在继续。美国战机和舰队在黑海的动作想要达到什么目的？俄罗斯如何在激烈对抗中取得胜利？近日，一架美国 E-8C 侦察机闯入黑海，抵近俄罗斯边境附近被发现，最近距离仅为约35公里。俄方警告，美军在黑海的行动给地区安全带来威胁。美军舰艇驶入黑海，和北约等盟友在黑海展开军事行动，可看成乌克兰危机的延续。美国及其盟友为乌克兰呐喊助威，也可以看成是中东战略的重新布局。美国不想失去中东影响力，那就需要给自己创造足够的理由，还可以看成是北约东扩的继续。唯独打压俄罗斯被看成是美国的长期战略。由此可见，俄罗斯想要和美国、北约和欧盟和平共处，几乎是一种奢望。想明白了这点，俄罗斯也就释然了。凭借战斗民族的血性，既然对抗无可避免，那就撸起袖子干。北约东扩对中东欧不断蚕食，直到乌克兰危机爆发，战线直接压到了俄罗斯边境线上。一退再退的俄军终于出手展现强悍手段，让克里米亚脱离乌克兰并入俄罗斯版图。乌克兰东部亲俄派武装起义和乌克兰政府军火拼，估计就连美国也没想到结果竟然是这样。但事情已经发生，美国也只能硬着头皮上，一方面要求俄罗斯放弃克里米亚地区，另一方面继续向俄边境推进。明知道这头西伯利亚狼无法驯服，以美国为首的西方联盟却不打算放弃，结果难以预料。此前有卫星图像显示，距离俄乌边境不到300公里的涅尔尼亚镇有大量俄军装甲部队、坦克和自行火炮集结。乌克兰方面宣称，俄方在经过一系列军事演习后，至少在边境地区留下了约9万人。五角大楼新闻秘书约翰 ·F. 科比在新闻发布会上表示，俄军在俄乌边境上的集结数量和范围不同寻常，是地区安全的不确定因素，要求俄罗斯方面对此做出解释。明明是美国和北约将兵力压到俄罗斯的边境，俄罗斯只是在境内调动军队，美国却向俄罗斯讨要说法，这个逻辑有点意思。俄罗斯表示，美国和北约在黑海开辟战场是为了配合乌克兰政府军武力消灭东部武装计划的一部分。无论是在俄乌边境还是在黑海，俄罗斯几乎被逼到退无可退，只要北约不后退，那就只能要么开打，要么对峙到底。有分析认为，北约东扩已经到了收尾阶段，俄罗斯在西部的陆地空间已经消失。现在美第6舰队和北约盟军联合行动，
目标是将俄罗斯挤出黑海。俄罗斯的军事现代化已经进入快车道，黑海上的角力是面对面的实力比拼，这显然困难得多。日前，在俄罗斯国防会议上，计划未来几年时间加快军事现代化，增加战斗机和防御系统的采购。计划特别指出，新增的装备优先部署到黑海方向。至于美国讨要说法，有俄罗斯专家讽刺道：“强盗一边在敲门，一边责怪屋主人拔枪。”显然，这个比喻很适合美国。这是当完了施害者又当被害者。日本研究会发现，福岛放射性铯绕至北冰洋，7至8年后又回流到了日本。敬请关注本节目了解详情。在2011年，日本东北地区强震和海啸袭击了福岛第一核电站。这几场灾难发生后，日本方面为了让核反应炉内融化的核燃料保持稳定，所以每天都定期为核电站进行冷却处理。这样日积月累下来，就形成了海量含有放射性物质的污染水。据了解，为了冷却核电站，日本核废水以每天140公吨的速度不断增长。为了能储存这些废水，日本方面花了大量资金建造了1061个储存池。时隔近10年的时间后，这些储藏池即将被填满，但日本方面不愿意再投入资金了。最后，他们决定采用最省钱的方法，那就是把核废水通过一次所谓的净化，然后排放到太平洋中。可毫无疑问的是，即使经过多次净化过滤，核废水中仍会残留有放射性物质，如碳14等。这些放射性物质进入海洋，必然会影响到海洋生物，一旦被人食入，长期累积的摄取量可能会损害身体中的 DNA。 为此，日本方面为了掩盖这一事实的真相，从今年开始就花费了大量的公关费，在世界各地到处宣扬废水无害论。可实际上，核废水能造成的危害，就连他们自己人都坐立难安。日本福岛大学在近日举办了一场关于核废水危害的研究会，在会上，日本学者青山道夫发现，一旦日本将目前囤积的核废水排入大海，那福岛核辐射物质终将回流日本。就比方说，在2011年发生的东京电力公司福岛第一核电站事故中，流入海洋的放射性物质铯137，在抵达美国西海岸后，经过太平洋最北部的白令海，大约7到8年后回流到日本东北沿岸。也就是说，日本自己挖的坑，自己还得再跳下去，但他们这完全就是活该。当前福岛内部辐射猪的大量出现，至少说明了日本中部地区核污染的程度。虽然这些野猪是不吃的，但是日本当地肯定会有一些其他的农产品和食品会出口到我国，为此我们一定要千万小心，因为你不知道哪些食品中残留着放射性物质。要知道，在动植物体内携带的放射性物质半衰期更长。在这一起福岛核事件中，折射出了日本官方不负责任的甩锅行为。有钱支持美军到处轰炸他人，但现在却处理不了自己产生的核废水，而且当完施害者又当被害者，这完全就是在害人害己。这让人想不通的是，这种荒诞可笑的事情竟然会发生在21世纪。那既然如此的话，一个没有能力处理核泄漏的国家就不应该拥有核能源，不为了整个世界，就算是为了日本自己，也不能采取自杀的方式。英军斥资1亿英镑来强化电子作战能力，英媒张口就来，宣称这是对中俄两国的严重警告。俄罗斯媒体建议中俄需要行动起来，用实际行动进行反制。敬请关注本期内容，了解详情。最近一段时间以来，随着中俄两国实力的迅速扩大，美国就开始对中国进行了特殊关照。他们害怕中俄会威胁到自己在全球的地位，所以就不断地对中俄两国进行打压和制裁，想要遏制中俄两国的发展。然而在这样的背景下，美国的奴隶们也开始响应美国主子的号召，无端对中俄两国进行了干扰和针对了。其中英国就是美国的一个忠实的马前卒。近日，英国斥资1亿来强化英国军队的电子作战能力时，英国媒体立即开始炒作，疯狂宣称这是对中俄的警告。据相关消息报道，近日英国国防部宣称，英国将斥资1亿英镑用来升级英国皇家海军的海上作战能力，用来保证英国海军在海洋作战上的能力。英国国防部指出，通过升级电子战能力，英军可以探测到更广泛的无线电信号，这对于英国军队对战场事态感知和应对敌方军舰带来的威胁有巨大的作用。然而，经过英国国防部这样的表态，英国媒体就立马开始了自己的拿手绝活，炒作这是中俄两国的严重警告。有消息报道，英国《每日快报》宣称，如今中俄两国的实力日益剧增，这对英国以及世界的安全局势产生了严重的威胁。
所以为了维护地区安全，英国开始耗费巨资进行强军，而这样的举动就是对中俄的严重警告。有相关分析人士认为，现在的英国有了美国的庇护，还真是张口就来。以英国的实力，别说花费1亿英镑，就算花费10亿英镑，也难以对中俄形成警告。中国如今的海军力量是世界各国都有目共睹的，而俄罗斯的导弹更不用说，就连美国都心存畏惧。所以英国是想用什么来警告中俄呢？是那艘老掉牙的伊丽莎白吗？那可能远远不够。值得注意的是，面对西方国家这样的挑衅，俄罗斯媒体也看不下去了，直言中俄应该采取行动，对西方国家的举动进行反制。据消息报道，近日俄新社发表文章表示，面对美国为首、英国为辅的这些国家，在一些霸权行使的计划中，中俄是站在一条线上的。新世界必定是复杂多样的，中俄无异于在世界中占领霸主的地位，但是中俄也绝对不会面对西方的打压和针对束手就擒。所以中俄应该行动起来，用实际行动对这些无理的西方国家进行反制。总之，不论怎样，我们还是奉劝英国，奉劝西方的豺狼虎豹要看清局势，不要逼迫中俄联手。如果非要试试，那等待英国的将是灭亡。